哎，咋了？吃怎么了？吃什么吃呀？你干什么呀？今天真的好热呀，太热了。感觉这怎么感觉像桃花的妹妹呀？这样，你往前面走一点，往前面走一点，慢点的，停下。哎，你好，哎，怎么真的是你呀？你这要去哪里呀？不想理你。哎，怎么？为什么不想理我呀？你这要去哪里呀？回家呀。你回家怎么走路了呀？怎么不打个车呀？我喜欢走路，吹风怎么了？那这外面说真的，今天好热呀，真的。等一下可能说有个人会晒黑的。关你什么事？不关我的事。这样，我感觉我的车里面感觉呢，真的好凉快。你要不要上来坐一下呀？谁要坐你这破车呀？那你不坐我的车，我就不勉强了。你等一下，你小心一点啊，可能说这个路上对吧，有一些那种野兽和咬人呢。看你就像个野兽。我怎么是野兽了是吧？这样，要不然就是对吧，坐我的车坐一下吧，好吧。等一下你姐姐对吧，也不会说我不带你是不是啊？一会把你的衣服给你搞脏了对不对，也不好呀是不是？那勉强坐一下你这勉强坐我的车。这样吧，我感觉呢你还是喜欢自然空气，还是喜欢走十一路，你慢慢的走吧，我就走了，好吧，拜拜，拜拜，哎，拜拜，你给我等着。那个我们的车门锁上了吧？锁上是吧？我感觉每一次来到桃花家里面，我都非常非常的激动。今天给他带了一些水果，不知道他喜不喜欢。这样吧，咱们过去去看一下他在家里面干什么，好吧？走吧。哎，桃花，你干什么？啊，我在算呀。你在算，我的妈！你等一下摔下来怎么办？是不是？没事，我。哎呦，你怎么每一次都让叔叔担心呢？是不是？你这样子的，你下来，慢点，也小心点。哎，你没事吗？没踩到你吧？这样子。没事。这样，我帮你去够吧。你够几个呀？你再一窝筛。哦，可以。你看我。没事。够了吗？够了。你这留干嘛用的呀？做饭。好，那你先去。好，你先去。哎，吓我一头冷汗，真的。桃花，那个，我吃过饭了呀，你不用去弄了呀。我在给猪弄饭，那个算是一会儿晚上弄开始。你给猪弄饭呀？对。我的妈，草率了，我以为给我吃了呢，真的。这样吧，你过来，你歇一会，对吧？啊。我给你买了西瓜，还有一些葡萄，对，过来吃，对不对？你上来怎么还带这么东西？不是顺路买的吗？然后呢，就是想让你尝一下甜不甜，试一下。好甜啊，壮哥。甜呀。是因为我拿给你的才甜呀，对不对？那这样吧，我们把西瓜打开吧，把西瓜打开吧。要不要去洗一下？不用吧。不用洗啊？刚刚什么意思呀？为什么不带我啊？你刚刚不是说你要走路吗？啊？你们两个发生什么事了？我刚刚他在路上，我要带他上车带回来，他不愿意坐我车，对不对嘛？啊，过为什么不坐他车嘞？过来吃西瓜吧，妹妹，过来吃西瓜吧。先打开，我要不然我去洗一下吧。咋了？吃怎么了？吃什么吃呀？你干什么呀？我穿刺呀，谁叫你不带我的，都害我晒黑了。你干嘛呀，妹妹？这是志阳哥给我买的西瓜。吃什么吃呀？晒黑了不知道吗？那你不上车怪谁呀？桃花，你闭嘴吧你！这件事跟你没关系啊。怎么了嘛？到底？就因为这一点事情，怎么了嘛？没事吧，桃花？没事，这样哥，你收拾一下吧。哎，好不容易给你买的西瓜，这又不能吃了。你干嘛呀？关你什么事啊？这是我家，我想干嘛就干嘛呀。你看你把西瓜摔成这样还怎么吃啊？不吃就行了呀。哎，这样你桃花，这里还有葡萄可以，等一下把这葡萄洗了。哎，怎么吃呀？
干啥呀？妹妹到底在外面遇到什么事情？是不是身上没有钱了，还是怎么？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去说了。没事，别难过，别难过。那我帮你一起收拾。好好的西瓜呀。是不是有点自私啊？关你什么事？哼，不关我的事。还挺会享受的嘛，是不是啊？杨哥。这是刚刚拉来的，明天可以吃的。哦，是。吃什么吃呀？咋了嘛？都给你自己吃吧。那你姐姐对吧？也给你，我给你姐姐买了，你给你姐姐一点吃，行吗？来。就这样。我不吃你，你自己吃。我也不知道你到底，你看你把你姐姐都气走了，你到底想把你姐姐气成什么样子啊？啊，你在外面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？是在外面没有钱了，还是怎么样了？你给我说一下嘛，你不要这个样子好不好？你看你把你姐姐气的，不关你什么事啊，你管好自己就行了。还有，离我姐姐远一点，听到没有？你不要说他嘛。这桃花你怎么滴了？给我滴一下，没事没事。我来、我还在这里呢，你干嘛呀？我帮他滴一下嘛，我来帮你。我姐姐就你放呀，啊，你放手。那你慢一点啊。怎么了嘛？怎么老是这样？你看手都给我打红了，是不是？让你别碰我姐姐，怎么了？怎么这么厉害？你也不亏啊，啊，至少你碰到他的时候，我再打一下。真的对你无语了，真的，你这个妹妹。谁打电话？喂，我都已经给你那么多了，你怎么还跟我要啊？你这样子，我怎么受得了呀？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情了？啊？怎么还哭起来了？我看，给你纸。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？你到底在外面遇到什么了呀？啊！别哭呀！妹妹，你怎么了？这样，我刚刚对吧？他接了个电话，我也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了。然后他妹妹现在就在这里哭起来了。你问一下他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？你问一下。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呀？宝宝，我现在还不想让你知道，你吵不了我。干嘛去？干嘛呀，妹妹？你再这样以后，你以后就不要回来了。你这样，你看你把你姐姐气的。没事吧，童啊，别哭啊，啊。没事，不用我管。啊？什么不用我管？桃花，你干嘛去？桃花，桃花，你干嘛去？桃花，桃花，来，你慢一点，来。